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东元年度代言人陈杰宪。这是我的极速传说。对我来说，这个可能是我人生的必需品，因为我喜欢追剧，我喜欢看电视，我喜欢躺在沙发上耍废，所以我蛮依赖电视。印象中最深的剧，它有一部动漫叫《蓝色监狱》，它是一个踢足球的。我觉得那部片看完其实感触蛮深，就是让运动员在场上就很有拼劲的，不想输的，也要在场上运用脑袋，然后怎么去玩球。看那部片的时间点刚好在打12强的时候，那时候是算我最低潮的时候。然后那部片看完，你就会发现，有些时候你要冷静起来，先不要考虑自己，先考虑周边的人。然后再运用周边的人去达到最大的目的。我们比赛比完，当然就会先看自己的表现，然后看完之后再看精华，因为镜头会带很远嘛，然后球就这么小颗这样子，有些时候我在找，要球呢。像我这种电视爱好者，我希望我能看的东西细节都要很清楚，然后很直接，让我感受到。Techo, together we empower the future.